你六岁了，你睡觉的样子是世界上最好看的，打个哈欠也让父母感到幸福。你的个子看着有点小，不过你的脾气可不小，是不是肚子里有小虫虫在闹呀？不哭闹的时候，你也闲不住，东翻翻，西弄弄。不喜欢的东西，你一口也不吃。看见点心架就奔过去，在商店里总得追着你跑。骑不好就对着小三轮车又踢又踹，听到预备跑的口令却呆呆地站着不动。你会系扣子了，一个一个慢慢系，不知从什么时候起还会自己穿鞋了。妈妈好喜欢看你做鬼脸。爸爸最愉快的事情是和你在一起聊飞机。你六岁了，你是爸妈最心爱的宝贝。这一天，妈妈和你都紧张得心砰砰跳。祝贺你幼儿园毕业，祝贺你成为小学生。